大家
3比33，20分。刚半场结束不是12还是14？20。跟我朋友超坏的，我就在传讯问他说：“他就说那个高国豪在霸凌男生，白痴我说哪天男生哪不好？他就说不是，普通，只是后来在霸凌。这太强了啦！他刚刚有一球一犯，然后360度拉杆，真的。然后队友在那边一直换。哦，可是他们说什么？那个另外一支陈那个小控球5号带头，对，他今天打怎么样？我不知道，刚刚没投。
去哪边？去哪里？看一下。板桥。加朋友吃饭。第3集，那现在说。要打过凶的，刚才那个防守都很弱，一直退，没办法进攻，然后一直失误。